好呀，好久不见了，你最近怎么样？希望你最近很好。今天我们就来随便聊聊，不用有什么主题，也不用着急，就像朋友一样，慢慢说，慢慢听。你可以先找一个座位坐下来，或者躺下，把肩膀放松，把肩膀放松，对，就是这样。然后轻轻呼气，放轻松，慢慢的，就是这样，像波浪一样。好，那我们就这样慢慢的开始吧。今天你过得怎么样呢？是不是有一点小累呀？还是挺顺利的？我自己呢，这段时间过得还算不错。我在一个农场做志愿者，这个农场在一个特别偏的地方，然后我可以跟蜜蜂们一起工作，有野生的苹果，有野生的菜，还可以尝试当地的特色，饮食文化，还有这里的建筑。所以呢，感觉时间过得很快，明明刚刚还在吃早餐，一眨眼就到傍晚了。有时候呢，我会刻意的让自己慢一些。比如说，最近我需要每天早上都去帮这里的人遛狗，所以我就利用这个遛狗的时间，静静的在林子里走一会儿，让自己可以慢下来，让自己的脑袋可以稍微的集中在自己身上。对，或者呢，有时候我会倒一杯水，然后喝一杯水，慢慢的喝，不像往常一样特别的着急，慢慢的喝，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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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听到水倒进杯子里的声音，就好像心也跟着安静了。你有没有这种时候呢？觉得生活太快，感觉想要静下来，是不是有这种时候？对吧？我知道，这是一个非常快节奏的时代，非常的快节奏，非常的让人觉得，什么时候才可以听听自己的内心，听听自己要的是什么，听听自己，而不是为了他人而生活着。对，我们需要慢一点，过得慢一点，慢一点。我前几天呢，在这边有一次烤红薯的经历，就把一个一个小的红薯，这么大，大概这么大，然后把它削皮，然后切成
一块一块的，长条块的。然后呢，就准备把它们用油包裹起来。用油包裹起来的时候，你用手抓它们，对不对？然后就会有这个这样的声音，很有意思。然后就放进烤箱，那种红薯的味道香香甜甜的，特别的治愈。你有没有这种感觉？就是可能和鸡汤一样，特别的治愈。就突然想起小时候冬天放学的时候，街角就会有这样的一辆烤红薯的车，然后烤红薯的车就会只要走近到这个车，就会感觉哇，就已经感觉到很治愈的香味和这个车周围散发出来的温热。我记得手里捧着一个热腾腾的红薯，然后看着红薯皮上流畅着的，或者是已经变成浆的这些红薯的糖分，特别的美妙。对，然后呢就会想要用手掰开红薯的皮，然后吹一吹。很多时候就是等不及了，会想咬一口，但是发现哇，太烫了，因为就是红薯的里面会非常的烫，对不对？但是呢，心里会觉得虽然烫到了嘴，也觉得非常的满足。你小时候呢，有没有这样的小的回忆？一个味道，或者一首歌，一个声音，对，一下子就能把你带回到过去。其实那些小小的回忆，就像是时间送给我们的礼物，对不对？然后就是这些小小的一点一滴的我们的回忆，构成了现在的我们。像我现在在这里做志愿者，也是有很多我觉得以后会一直在我脑海里面的小小的一些记忆，没有什么特别，但是呢，他们就很温柔的一层一层一层叠加在一起，然后侵入到我这个人里面，对吗？我们都说，一个人就是怎么样认知自己呢？就是你的记忆，你经过的东西，经历的东西，你自己所经历出来的东西的感悟，就这样叠加到一起，变成了你现在的自己，对不对？然后今天天气，我这里的天气特别奇怪，一会儿阴，一会儿刮风，一会儿不知道，一会儿下雨，对，就特别奇怪。白天还有一点热，但是到了晚上风就凉下来了。我喜欢在阳台上待一会儿。我这里有一个小的阳台，是一个算有落地窗的小阳台。因为我特别喜欢待在自然里，所以有时候假如说是下雨，那我也去不了哪儿，我就坐在窗户前面，
静静的看外面的一些风景，看天上落下来的雨怎么样打在树林上，怎么样打在这个草地上，然后风怎么样把这些雨吹到同一个角度，对，就特别的治愈。然后有时候坐的时间久了，还能够看到雨渐渐的停下来，然后太阳慢慢的冒出一个头，从云层厚厚的云层后面照射出光。那说到享受的时刻，一天当中我最喜欢的其实是夜晚。我觉得可能很多人也都是这样，比较享受夜晚的时光。特别是白天我们忙忙碌碌了一天，到了晚上夜深了，灯光需要变得柔和。对，家里的灯光可以调得比较柔和，就像我现在的灯光，感觉非常的温馨，街道也都渐渐的安静下来。那说到灯光，我特别喜欢这种暖黄色的灯光，就会让人觉得是有能量的，因为有一点像太阳的颜色，阳光的颜色，就是会有一些暖暖的感觉，对吧？那这种时候呢，你们最喜欢做什么呢？是会静静的看一些书吗？还是说会看电视、看电影？还是说会跟静静的人在一起，静静的就是坐着，或者就是看看周围的风景，或者听一首轻轻的音乐，都是很好的享受的方式。可能有很多人会忽略这种特别原始的放松的方式。为什么说原始呢？就是可能我们会比如说过度的依赖电脑、手机这些电子的产品，然后让我们的享受的方式变得就是不那么自我的，不那么自我关注。对，因为我是比较喜欢做瑜伽和这个冥想的人，所以会时常的说这个话题，就是关注自我的这个心理和内心的情绪，情绪和身体的协调和谐是对我来说是比较重要的，所以我也希望你能够找到这种感觉，就是身和心的平衡。其实还是挺重要的。对，即使是什么都不做，静静的就是坐在舒服的椅子上，或者躺在床上，轻轻的哼一首歌，也是对自己的一种慰藉，或者就是发发呆，对吧？你应该会有这种时候，对不对？就是静静的发呆，看着一个东西，或者是一些影子，就会慢慢的跟随着影子，
的方向慢慢的移动，然后就像现在你看我的手，移动的时候就会有一些光透过我的手指，那可能呢就是你关注这个事情，然后就会觉得这个小的事情也会变得特别的有意思，就会让你忙碌的这个思想慢慢的静下来，对不对？是的，就是要找一些能够让自己心灵和脑袋能够静下来的方法，是对自己的心灵和身体都是非常好的。不要觉得发呆是浪费时间，因为发呆的时候呢，反而有时我们会有一些小灵感蹦出来。特别是在被大自然包围的时候，发呆是让你能够有一些灵感，或者是就是说是一种温柔的休息吧，对，温柔的休息。好了，那不知不觉我们也聊了小一段时间了，对不对？所以谢谢你在这里一直的倾听，希望你现在呢身体是轻轻的，心里也是很安静的，这样呢你就可以很好的入梦，对不对？你就可以很好的入梦，然后希望你在入睡前呢能够像我刚刚提到的，就是关注一下自己的心跳，关注一下自己的呼吸，关注一下你的手指轻轻的接触到你床单的时候的那种感觉，让这种静静的对自我的观察帮助你放松下来，这样你入睡会睡得更好，好吗？好的，那我们下次见了，我们下次见，希望你有一个美好的梦。